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第三局下半场，上半场光速四杀，下半场这里跟这个蜘蛛还是 SAO 上一局的求生者表现真的是非常的不优秀啊。吴夫人打得烦，这一次哎搬的很正常，三件套搬掉。这边第一局打下来，这边放了一个黄衣。据我印象感觉好像神医的黄衣是喜欢带放狗的。出手的优势，出手守人就怕佣兵嘛。对，看一下八成是要拿一手黄衣之主了。这一套阵容求生者这边是必须要三跑，没有遇到过出手可以。我倒是觉得必须要三跑，你可以带一手祭司，这张地图因为黄衣不可能对吧带传送，但凡救下来搏命救下来很容易，在黄衣面前很容易搏命救下来双倒。那么救下来以后，如果你提前能够打个洞什么的，拼一枪对吧，打一个奇迹洞，然后断一手黄衣的节奏，说不定就出了三跑。你这种阵容呢想打个平局我觉得可以，但是你想要三跑，你除非前期第一个人遛很久，要遛成什么样呢，被狗咬住还要不挨刀，或者说四个人对吧要躲得很好，但是我感觉不太现实。前锋也还不错啊，对，前锋也还不错，但前锋也挺怕的，你拉球停了，球停我放个出手，停下了那一瞬间，一个出手就没了。对，那完事啊，不太现实，有点犹豫了一下。好，进入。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啊，开局这里往哪个方向走？好像是要去找前锋了，这个方向。哎，前锋倒是不太怕你，果然是放狗的黄衣。这里应该是看见没有啊，好像看见了，要不然不会掉头，直接看见了。他们的大副去了海滩边，哎，那可能大副要成为第一目标，因为放狗其实不太怕你大副交怀表的。板子一下，这大副而且可能是没有双弹的，溜不动。他除了屁股铁之外，就在这个放狗黄衣面前，哎，咬住啊。前锋要撞一手啊，前锋要撞一手，好像撞不了了，这个地方应该撞不了了，可能要吃一下，看看前锋已经过来了，触手放出来了，绕一边打中，前锋撞一下走，前锋再挨一刀，一人分摊一刀，狗是没有了，大副可以凭借着怀表溜一会儿，就看怎么溜了。我们注意一下这边他们的空军修机有点慢啊，空军修机有点慢，才摸到电机没多久，两个怀表40秒加上中间的一个时间，如果不出意外呢，就是最不济黄鹰这边也就是一分钟之内能够把这个大副击倒挂上了。这个时间点，哎，这里绕一下，哎呦，这块板子可以啊，那还能省一块怀表的时间，因为距离拉得比较远了，但是中间都在跑机，都在跑机。空军开始摸这边的前锋，应该待会儿还要再撞一手。哎，这里过来了，你们两个在干什么事？打一刀，哎呀，前锋倒了，哇，这一枪交出来，完了。啊，这大副说，我辛辛苦苦溜半天，你这里给我玩这一手，那这电机不够了。这前锋救下来有没有前锋救下来是有机会跑的，但是需要扛一刀。哎，这当着黄衣的面在那边摸这个就不好了吧，对不对，人家怎么说也是一个屠夫。香水猜一鞭子打中，香水回去打一刀救下人，前锋拉球走，无伤救人。这一波配合的还是蛮漂亮的，这个救人可以看到就是没有人受伤，前锋还有球，前锋还有球，再拉球，对，再往前拉一拉，好，狗子交掉，咬住，这根触手能打中吗？不够，这根距离不够，感觉还要再那个拉一段球，再拖一拖，倒地。这样的话是干扰不到电机了，刚才因为是倒在遗产机旁边，这样电机是干扰不到了。大副被摸满，手上还有一个薄命，这里但是这里要挂地下室了，破译加速，电机还是不够，电机还是不够，而且这边建了地下室，屠夫这边只要保平即可。
感觉拳手这边机会不大了，机会不大了。前锋的球也不多了，还剩四分之一的球。哎，真的是刚才那一个前锋不倒，真的还是有机会三跑的。哎哎，落地了，怀表不交，打一刀捞下来，要帮忙扛刀。前锋这里撞了一下是什么情况？一刀，哎，这边打中，打中了大副，扛住了，扛住了，再打，前锋也打，那这里是个双倒。空军没有枪，没有任何的干扰能力，没有任何的干扰能力，没有任何的干扰能力，应该是没有用了。还剩两台机呢，还剩两台机。这里还在拆触手，要把大副摸起来，这大副摸不起来的呀，这刚倒没多久，你怎么摸得起来？这里就是要空军把电机点掉，然后来压耳鸣。但无论如何，这里黄衣这种局面下有挽留的情况下，也是肯定能留下一个的，所以说可以提前恭喜 KAK 了。我是不相信这种局还能够完成一个三跑的，这要是能完成三跑，我就给你们跳，上次跳的什么乌兹别克斯坦吗？啊，我忘记了上次跳的是什么了。哦，上次跳的是哈萨克斯坦，那这次就要跳乌兹别克斯坦，好吧，这个跑不了跑不了跑不了。哎，不对，大副好像还有个怀表啊。一边打压压压压死要跑地窖，哎，不可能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就乌兹别克斯坦吧，好吧。哦，上次是乌兹别克啊，那这次就哈萨克斯坦。一出手，上一次那种情况不可能在这次再发生了。一边躲开，一刀来，一刀电击量救下来，有挽留，你往哪里跑？我留空军队，我就留空军呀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一个败血的空军你能翻得了几朵浪花？哎，死守，这打个平局我还不行吗？对吧，三杀不一定保得住，平局可以的呀。啊，稳定稳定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拿下。啊，那也是 KK 真的也是经历了两场大战啊，第一轮是打平，第二轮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优势，那么这一局也是保住了这个平局啊，成功取胜啊，在小分上面取胜了。